在当前的阶段呢，无论你写多少书，都不如做直播取得更好的传播效果。因为在 YouTube 时代呢，你可以瞬间把你的信息向世界各地传播。所以说，我们再也不能停留在用手和纸笔写作的时代了，应该尽大程度的扩展我们的 video， 就是我们的视频的传播能力。在这方面呢，我觉得我做的还是不够的，所以需要持续有力的做视频直播。我们知道呢，每一个人都有自己的特长，都有自己的专业，所以针对自己的特长和专业呢，针对自己的学识来做出一个非常好的视频直播，将会对他的思想呢有非常好的传播力。在我看来，中国当前的经济下行呢是必然的结果，没有什么力量能阻止中国经济下行。这主要有三大方面的原因。第一个，中国的房地产泡沫的迸裂，这个是大家有目共睹的。中国的房价下跌，而且借出了据说是30亿套左右的房子，中国人口只有14亿，那么借出了这么多房子当然就没有用途了。这也和我过去在十几年中一直传播的思想和直播是一样的。那个时候呢，中国经济还勉强可以，我就认为中国的房地产泡沫必然迸裂，迸裂之后呢，将会像日本一样损失30年，在30年中呢，经济得不到持续发展。第二个方面呢，是地方债务危机。地方债务危机呢，造成了各个地方背负着一个巨大的债务，承担着巨大的利息。有些地方债务呢，非但不能还本，连利息也还不上了。这种情况下呢，政府的负担特别重。这些钱都地方政府用于哪儿呢？用于建设基础设施，修了那么多的马路，改造了那么多的城市设施，包括官员们也贪污了些钱。那综合起来呢，这些官员都搞到了这么多的资金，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呢，我们看来，这个雷呢也是要爆。第三个是民营企业的外流，中国共产党呢靠掠夺财富来执政，现在仍然靠掠夺财富，叫国进民退，就是国家的前进，民营企业后退，这样造成了许许多多的民营企业不得不倒闭。据2017年到现在呢，中国有一半以上的民营企业已经倒闭了，这是国内一些统计机构统计的。实际中呢，我认为比这还更高一点，因为特别是在过去疫情3年的时候呢，许许多多的民营企业不得不关门、关掉门歇业。企业关门这个容易，但开再开就相当不容易了，因为形势发生了巨大的变化。所以我们纵观这样情况来说，整个中国经济的萧条，特别是民营企业主的外流到世界各地去保障自己的财产，这样情况下呢，国家经济必然会走向衰退，这是没有什么力量能阻挡得住的。再加上中国政府限制言论自由，让人们生活着非常不舒服，有本事的人呢都在纷纷走向国外，只要能有走的可能就走向国外。为我纵观这个情况来说，中国经济是没有什么前途的。但是危机中也有转机，就是当革命到来的时候，仁人志士将回去一显身手，将会大展宏图。这样呢，我相信这是中国的契机。